抹茶与黑芝麻是我超爱的面包搭档。今天用水和手揉的方法来跟大家分享这款奶香又柔软的排包。这两种元素也一直是浓烈却不相争的默契组合，喜欢的姐妹们一定要打卡哦！不管是手揉还是机揉的面包，都可以提前1晚将酵母、黄油、盐除外的材料混合，也可以提前几个小时混合成团，密封起来入冷藏。时间会让面团产生筋度，拉扯出模。无论是手揉出模更快，还是面团控温，这个方法都很不错。水和结束的面团剪成小块，2到3克水融化酵母加入，很快就混合匀了。接着混合黄油和盐，也可以再剪一次小块来揉，均匀吸收后转移到面板上，继续揉3到5分钟。面团揉出光滑就开始摔打1到2分钟，这样出模会很快。厨师机揉达到手套模最佳，手揉能出薄膜，口感也会很不错。揉好的面团收圆，入烤箱发酵模式26到28度，大概1小时样子，面团变到2倍大即可。这个时间刚好来准备一份低糖黑芝麻奶酥，所有材料混合搅拌就好。介意黄油就替换成少量蛋液或者牛奶，成品有点湿润，也能包团就可以备用。抹茶面团发好后，倒扣排气，分割5到6份面团，滚圆后密封保湿松弛10分钟。松弛好的面团擀长翻面，抹上黑芝麻奶酥。这一步操作有点像做贝果，接口处捏一下，长度和模具一致。我用的22×22古早蛋糕模具，分6份面团做会更饱满一点。全部码好后，准备2次发酵。发酵模式35摄氏度，大概半小时，状态变1.5倍大。再将烤箱调至上火160摄氏度，下火180摄氏度，预热10分钟。准备少许蛋液，薄薄一层刷在面包表面，送入烤箱中下层，烘烤25分钟。这个上色太美了，表面很有光泽感。取出排包后要马上脱模脱油脂，让面包散热气。每次做这种排包就忍不住要趁热吃，奶香柔软又拉丝。喜欢这个抹茶芝麻组合的姐妹们一定要冲哦！